顽皮世界动物园为了提供游客安全的游戏环境，每一档拢会举办各项灾害演练。今年因为地动较济，园方特别安排动物风投的演练，模拟真实的状况，活动人伫面对紧急事件时，会当有能力反应处理动物甲游客。最近因为台湾地震非常频繁哦，那地震的发生其实不只是人类会觉得惊吓，那同时呢，动物也会有这个惊扰。那因此呢，在这次我们特地把地震的演练给摆进去，最主要就是希望真的在地震一旦发生的时候，那万一动物一旦逃出来的时候，它对游客可能造成的一些惊吓以及伤害，我们要把它给降到最低。演习当中，会当看到骆驼伫园区内受到惊吓，走去到围栏外口。保育员用一大片的篷布，一步一步减少骆驼的行动范围，并将骆驼引导到较无人的所在，最后再由兽医吹剑发射麻醉，将骆驼安全送回原本的所在。会注意动物当下的状况，然后射击的位置会尽量在它的四肢肌肉比较丰厚的地方，这样比较不会伤害到动物。那比方说，如果射到心脏部位的这部分，会有哪些危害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们会尽量避免射击到腹部的地方，一般会以它的后肢上部跟是前肢上端的部分去做射击。那如果遇到一些比较暴躁的动物，我们就会改用麻醉枪的部分，就不会用吹箭。这回演练，动物园第一线服务人员以及保育员、兽医等，拢共同参与，除了是要展现专业分工甲团队合作，也是借由训练员工面对突发状况的应变能力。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。